路没有完全通，担心居住安全，还有搜救队，他们现在也还在努力的找人，甚至还有舆论压力在。像是天王星大楼的猫要不要救出来这件事情，在拆楼，我们都带您讨论。那搜救的部分，新加坡籍夫妇到现在还没找到，这两天救难队是把重点放在沙卡当步道那一带，他们认为观光客应该会在那边拍照，所以有高几率是受困在那里。而中和矿场目标是今天要把可能受困的罹难者救出。昨天有一段让人看了很痛心的画面，这个石缝中是有满满的苍蝇在围绕，还有很重的气味，失联的那一个人应该就在里头。全体搜救人员搭上车，蓄势待发，准备挺进沙卡当步道，寻找失联的新加坡夫妻。搜救犬在巨石中跳上跳下，用灵敏嗅觉仔细寻觅。搜救人员拿着手电筒，趴在石缝中进行地毯式搜索，每个角落都不放过。沙卡当步道0.5公里大崩壁已经开挖完成，并未寻获新加坡夫妻。11号从1.8公里找到2.8公里，暂时没有斩获。以新加坡夫妻的脚程推算，两人最有可能在1.8到2.2公里处。12号特搜加义消，共14人一犬出动，加强人力持续搜索。家属则希望能到2.4公里的沙卡当瀑布扩大搜寻范围。由于地震导致走山，河水堵塞，水面上升，搜救人员没办法顺利过去。不排除13号拿溯溪装备进行搜索。崩壁那边全部都是大岩石，整个堆叠在一起哦，所以要整个搜索很不容易。比较多人的话，可以大家互相帮忙哦。有些地方可能要爬绳子啊，有些要直接跳过去。这个味道很重，这里味道很重，苍蝇很多只。另一头的中和矿场，搜救人员徒步挺进，在一片碎石堆中，终于发现一丝契机。搜救人员闻到气味，还有苍蝇围绕在一旁，锁定失联者可能受困石堆，赶紧出动重机具开挖。由于矿场呈现之字形，无法轻易接近目标，重机具绕到第4层，之后将持续挺进。也有同仁有闻到味道，但是也是一阵一阵哦，所以我们今天还是会带犬只，然后再多名的人力再去全面的搜索。新加坡夫妻的家属一早也前往指挥所，求搜救队帮忙，最后快步上车离开，全员尽心尽力跟时间赛跑，只盼再传来好消息。华新闻综合报道。Hello， 我是李明瑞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